第一次十字军东征取得了空前的胜利，不仅收复了耶路撒冷，还打败了一直以来都非常强大的穆斯林。不过，这是站在西欧的视角来看，如果从穆斯林这一边来看，那就是他们遭到了一大群恐怖的暴徒袭击，十字军抛下了基督徒应该有的和平主义，残暴且粗鲁地杀害土耳其人以及穆斯林信徒。耶路撒冷被攻占后，有些十字军当然就返回家园，而另一些则留了下来。大家好，我是克里夫。留下来的十字军在他们征服的地方建立了4个王国，他们相貌奇特，行为粗鲁，而且还得意忘形，始终都无法跟当地的居民良好的融合。所以，这4个在伊斯兰世界中心独立的狭长型王国，被穆斯林给收复回去，也只是时间问题而已。公元1144年，最北方的伊德萨伯国遭到穆斯林的反击，他们向西欧求援，于是法国国王和日耳曼皇帝组成了第2次十字军东征。不过这次内部分裂严重，没有取得什么成绩，伊德萨伯国便也就灭亡了。接下来，公元1187年，埃及苏丹萨拉丁同样也以圣战为号召，聚集穆斯林，想夺回圣城，而他确实也攻陷了耶路撒冷。这一次，西方聚集了黄金般的阵容，有神圣罗马帝国的红胡子腓特烈、英格兰的狮心王理查，以及法国国王腓力二世。这几位的事迹，我们在前面几集都有跟大家聊过，可想而知哦，一山不容二虎嘛。更何况这次聚集了3位，当然是谁也不服谁。不过令人意外的是，高龄68岁的红胡子在领军东征的途中渡河时，不幸堕河溺死。剩下2位争执到最后，腓力二世以国内发生内乱为借口返回法国，最后剩下狮心王理查独占萨拉丁，结果当然是无功而返。公元1198年，伊诺真爵三世出任教皇，他同样也效法尔我略七世，扩大教皇的权力，试图建立世间正当秩序。正好当时欧洲局势混乱，英法冲突，日耳曼在争夺王位，这就让伊诺真爵三世有了崛起的舞台。他想让教皇也能像世俗君王一样，拥有直属统治的领土，所以便在罗马城周围实施强力的管制。正因如此，他也被视为是教皇国的缔造者。虽然他没有介入各国内政哦，但如果他发现君王有罪，那他会进行干涉或惩罚。像是他认为法兰西君王在婚姻方面不道德，所以惩罚他，或是强迫英格兰国王承认他不喜欢的坎伯里为大主教，甚至还扶持自己的候选人登上神圣罗马帝国的皇位，也就是霍亨斯陶芬家族的腓特烈二世。当然啦，伊诺真爵三世也希望能够再次收复耶路撒冷，所以他又发起了第4次十字军东征。不过我们都知道，这是一场可怕的灾难啊！公元1204年，原本要去攻打穆斯林的军队，却攻入了拜占庭的君士坦丁堡，这也造成拜占庭从原本作为阻挡东方势力入侵的桥头堡，国力一落千丈，最后变成鄂图曼土耳其打开欧洲的大门。公元1215年，伊诺真爵三世召开了第4届拉特兰会议，他可能是在为下一次东征做准备。这场会议奠定了教皇统治的地位，同时也是中世纪规模最大的宗教会议，共有1000多位主教、院长等教士参加，不仅确立了基督教信仰的核心信条，同时也象征着教皇统治达到顶峰。公元1218年，第5次十字军东征从海上进攻埃及，打算从另一个方向攻入穆斯林的心脏，不过却因为尼罗河泛滥成灾，再次撤退。接下来的第6次东征倒是获得了不错的成果哦。这次是由神圣罗马帝国皇帝腓特烈二世透过谈判带来的胜利。因为腓特烈二世会阿拉伯语，所以他能够顺畅地跟埃及苏丹交流。因此，在没有交战的情况下，他们达成了难得的协议，也就是开了一条走廊通往耶路撒冷，让基督徒可以前往朝圣。但接下来的情况却急转直下，7、8、9次东征都毫无战果，教皇的声望与权势也跟着大幅下滑。怎么说呢？简单来讲，那就是成也十字军，败也十字军。原本透过第1次十字军东征空前胜利而获得声望与权势的教皇，随着之后一次又一次的失败，让人们越来越怀疑教皇的威信与力量。
更何况伊诺真爵三世还做了一个不良示范那就是他号召十字军去征讨位于法国南部的阿尔比教派。这样的行为让基督徒不用长途跋涉去国外征讨穆斯林，只要参加欧洲境内战争也可以获得赦免，导致接下来大家把目光从东方转回到了自己西欧境内。再加上伊诺真爵三世扶持上位的神圣罗马帝国皇帝腓特烈二世，他想效法祖父红胡子腓特烈的丰功伟绩，这个我们在第40集时说过。他的扩张行为当然引起了教皇的不满，使得在他与伊诺真爵三世纷纷离世后，每任教皇都透过号召十字军来征讨与铲除霍亨斯陶芬家族的势力。因此，当基督徒最后几个据点向西欧请求援助时，他们正在清除内部的异端，内讧交战当中。终于在第9次十字军东征也失败后，公元1291年，十字军最后的据点也被攻克，当初建立的4个王国全部覆灭。而到教皇波尼法爵八世接任后，也可以说教皇的世俗权威几乎都消灭殆尽了。当然，波尼法爵八世也很努力想要重建教皇的权威，他在公元1300年颁布了大敕令，给予所有到罗马朝圣的信徒免除罪罚。这等于是在跟基督徒说，圣地是罗马，而不是耶路撒冷。那么再千里迢迢去东征就没有意义了。再来，他前后2次跟英格兰与法国国王起了冲突。如果之前有这种状况，通常都是教皇占据上风，但在经过社会制度与政治变化后，教皇的权威已经无法再跟走向民族君主制的君皇抗争。不论是他想要向教士征收税金，还是想要判处主教的罪责，都以失败收场。也就是从此之后，教皇的权威不可避免地走向了下坡。虽然说教皇的影响力从巅峰逐渐滑落，但这个时期因为宗教带来的冲击却是无比巨大的。光是因为十字军东征，让东西方商业与文化进行碰撞与交流，就促进了贸易与经济的繁荣。而王权的巩固也让其他领域有了蓬勃的发展。我们可以简单来说，中世纪中期的宗教活动几乎是全民运动。先前我们说过，早期因为基督教的腐败而酿起了改革，教皇在经过革新后脱离君王的掌控，并透过号召十字军，甚至有了教皇国的出现。而一旦参与宗教的人变多了，那么不同的想法自然也就会跟着出现，那更多不同的教派的出现也就变得可以理解。其中认为所有事物都是由恶所创造的，人类需要克制自己的恶来苦行的阿尔比派，以及希望完全像基督或使徒一样过着清贫生活的华尔多教派，因为质疑教会的权威与命令，被视为异端，遭到审判与围剿。在铲除异端的过程中，宗教的信条与制度也一步步的完善，从圣母玛利亚广泛的崇拜、圣餐礼的仪式，到教会的管理正当性、信徒要向教士忏悔等等，这些规范也让新的团体开始活跃，像是道明会与方济各会。道明会透过辩论来让其他宗教的信徒皈依，所以多半都是学问渊博之士。方济各会则是遵从于教皇的权威，过着朴实的生活，并热衷于户外传教。伴随着宗教的推广，让西欧的初级教育得以快速普及，接着让大学有了发展的土壤，知识全面提升的状况下，学术思想与艺术、音乐、建筑等领域也就跟着开花结果，让中世纪中期从农业、社会、政治、宗教，最后引领知识的质变和复苏。而这些在一开始，教堂或教会只是想要培养更多有基本读写能力，能够到教会祷告的信徒而已。但让教会没有想到的是，随着识字的人越来越多，扫盲这种基础的教育不再只是教会的活动。公元1200年后，许多学校如雨后春笋不断的出现，学校里的教师与学生除了信徒以外，也增加了许多教士以外的身份，从上层贵族到下层工商，全面扩张开来，让教会发现他们已经无法再垄断教育权了。而伴随着教育的推广，知识的提升，
让各项领域蓬勃的发展。我们留到中世纪后期再来跟大家一起聊聊。